别叫我统帅，我现在只是一个怪物。仙师，救命啊！那妖怪每晚都来。虽然他帮我们耕田修路，抵御狼群，但他毕竟是个吃人的妖怪呀。耕田，那不过是妖孽迷惑你们的手段。今日我等部下化妖阵，必让那孽畜现出原形，挫骨扬灰。今日份的田种完了。